到。哇，真的不行了，我们还有很多事要做。对啊，你明天准备做啥课题？我应该想要做矿泉水吧，但我现在还在找资料之类的。你呢？你准备做什么？我可能在线教育吧。那比如说，你最近学到了啥呀？我觉得第一是今天这个整个工作的压力真的非常的大吧，就时间方面是比较紧迫的。今天就是我知道了，比如说，这个公司这个券商，他们更偏好哪一种的文体或者哪一种的这个风格，风格与一个记录的方式吧，我觉得是。明白。对，继续进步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明天好好表现对，吧。明天我们一定要好好做。今天晚是是上是，准备搞到几点了？先不去想吧，弄好了，弄到自己满意吧就行了。对啊。